82410295，我是 FKIC 的学生。Mia，我们在这。对不起，但我来晚了。啊，没关系，你好吗？我很好，你呢？我也很好。你爸爸妈妈好吗？他们都很好。你是谁？你是我妹妹，你认识不认识吧？我不认识吧？我来介绍一下，妹妹，这是我朋友。你好，我叫米娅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 Crystal，我是马来西亚人。你是不是马来西亚人？我是马来西亚人。Crystal，认识你很高兴。米娅，认识你我也很高兴。姐姐，你要喝咖啡吗？我不要喝咖啡，我要喝茶。我也要喝茶。好，我们都要喝茶。我要吃汉堡，你们呢？我也要吃汉堡。好，我们都要吃汉堡。谢谢。姐姐，英文是说在哪儿？啊，其实在很正。好，谢谢姐姐。不用谢。明天有时间吗？我们去看电影好吗？很多钱，明天我很忙，恐怕不行。好。当然是，我们的系有很多学生和老师。我看。你认识不认识王教授的办公室？我要看他。啊，我认识他。王教授的办公室在哪儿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。我要有个名片。名片，我看名片。那，他的办公室在哪儿？在5层24号。谢谢，不用谢。我去他的办公室一下。好。昨天你们去看京剧吗？是啊，你们呢？我也去看昨天的京剧。我不看昨天的京剧，我很忙。我看。昨天的京剧怎么样？昨天的京剧太好了。是啊，很有意思。星期5在的京剧。真的吗？是，你们要看京剧吗？是，我们要看京剧。好，星期5我们就看京剧。今天天气太好了。是啊。现在你们忙不忙？我不忙。姐姐你呢？我也不忙。你们要去打球吗？我要去打球。我也要去打球。什么时候去？现在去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对不起，不用谢。sabar sabar.
Well, it's a wrap.